各位直播间的朋友们，大家好！很高兴大家在百忙之中可以观看我们的地博讲堂专题讲座。地博讲堂是中国地质博物馆的系列品牌科普讲座，本次是地博讲堂自开播以来的第139场，也是我们极限远征系列讲座的第6场。今天我们荣幸地邀请到李世杰研究员作为我们的主讲嘉宾。李老师是中国科学院地球化学研究所研究员、博士生导师，月球与行星科学研究中心副主任，长期从事陨石学研究，并在 Nature Astronomy、Nature Communications、地球化学与宇宙化学学报和地球与行星科学通讯等国内外学术期刊上发表了50余篇论文，先后多次进入中国新疆、甘肃、青海和内蒙的沙漠搜寻陨石，于2014年5月参与了瑞士伯尔尼自然历史博物馆组织的为期1周的田陨石搜寻活动。工作期间曾先后分别在瑞士伯尔尼大学和新加坡南洋理工大学访问交流，与之相关的研究内容有沙漠陨石的搜索、陨石中的汞同位素、原始无球粒陨石的演化、陨石宇宙射线暴露历史、陨石冲击过程的同位素效应、陨石的物理性质以及月球陨石研究、小行星防御等。今天讲座的主题是陨石太阳系的信使。陨石是来自宇宙的信使，它们穿越浩瀚太空，携带着太阳系形成与演化的秘密。当这些来自小行星、月球或火星的岩石坠落地球时，科学家便能通过研究它们的组成与结构，追溯太阳系的起源与演化。本报告将介绍什么是陨石，如何识别陨石，它们从何而来。同时，我们还将了解陨石的主要类型，以及它们在科学研究、行星防御和行星探测中的重要价值，让大家一同走进来自星空的访客。有问题的网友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讲座结束后，我们会抽选部分为您解答。有请李老师。这屏幕上面看不到你 PPT， 大家稍微等一下啊，可能是这个 PPT 播放。是不是这锁定了？对，现在好了，这个搞得大的全锁定。全屏吧。各位直播间的朋友，大家下午好。下面我来和大家分享一下关于陨石的一些知识。今天我分享的题目是陨石太阳系的信使。我来自中国科学院地球化学研究所。首先我们看一下啊，就目前来说，在当今的这种媒体很发达的情况下，其实每年都会有很多陨石的降落会被
报道出来，这是2025年在中国广东省的茂名市附近降落了一块陨石，这是一些自媒体当时发的一个视频，大家可以看一下啊。后来这块陨石被找到了，是非常大的，可能好像有个400多公斤，对。那大家再看一下，在今年3月份，分别在德国和美国分别有2次陨石降落，是今年的3月份，分别有这个报道，这个在互联网上大家一搜就能看到啊。所以说现在的这种媒体很发达，一旦有陨石降落或者火流星出现，就会在互联网上会得到一些报道。那现在我们也知道，像在这种情况下，其实陨石的话还是比较常见的，对吗？因为每年其实在全世界都会有陨石降落，并且样品被回收到。那在我们国家的话，基本上就是大约有2年的时间就会有降落的陨石被回收到。那我今天将从以下几个方面和大家进行分享。那首先我们要了解是什么是陨石。那陨石的话，我们得有一个定义，对吗？否则的话，那任何东西其实都会有一个概念定义的问题。那陨石是指的是自然降落到地球表面的地外岩石。那它有2个属性，一个就是自然降落，那人工去从比如说月球、火星表面采回来的岩石，对吗？它不具备自然降落的特点。那另外一个属性就是地外的岩石，对吗？它要符合是地球之外其他天体上的这种岩石，那这2个特点都符合，那才能称之为陨石。那在了解了这个陨石的概念，当然了，我们还要了解其他的几个跟陨石相关的一个概念。第一个就是流星体，那流星体指的是在太空中小的自然岩石，那包括金属体。那小的话，这个小的概念通常指的是一个直径小于10米的。当然了，这种是一个人为的一个定义，并没有非常这个严格的一个界限。那如果更大的这种天体的话，通常称之为小行星或者彗星。当然了，如果这些流星体最终它的残骸能降落在地球上的话，那就能形成陨石。那它这个流星体的话，它就属于陨石的前身。那还有一个概念叫流星，其实流星的话，它是流星体高速进入地球大气层的一种可视性的一个现象，比如火球啊、焰尾这些现象，它指的是陨石降落过程的一种现象。那比如说是1992年10月9日在美国纽约的上空，你看这大家观察到的这种流星体的现象，那就是观察到流星现象，那就是一个流星进入大气层之后进行的这个高温的一个燃烧的一个摩擦过程，对吗？这个现象被观察到流星现象，最终这块降落下来的这个残骸降落下来，并且正好有一块废旧的汽车，它砸在一辆废旧的汽车上面。那每年的话，大致地外的这些物质能降落在地球表面的话，大约有这个4万吨重的这种陨石的碎屑物质，这是大致这么一个情况。当然了，陨石的降落多数的时候是我们其实是不知不觉中可能它就降落在地面了。那有时候的话，陨石的降落是可以被预测的。那比方说在2008年的时候，在美国亚利桑那的一个天文观测站，大家就会发现一颗这个小行星，说是可能要降落在地球表面。同时也有另外几家天文观测站也得到了同样的这个结果。那通过对它的轨道的一个测算，最终预测到在这个南苏丹的某一个地区，这个陨石会降落下来。在这之前要快降落的时候，那就通知了当地的附近的机场，说这个时候航班不能起降，避免出现一些意外。那最终这块陨石如期而至。那后来在这个沙漠区域里面，很快组织了这些科研人员的一些搜索。当然了，后来在这个区域也有很多陨石猎人去收集到了大量的样品。当然，这个样品在全世界的流通是比较多的，我们国家也有很多研究者手里有一些样品。这个样品里面
它还有各种来自不同那种天体上面的一些碎屑，都在这陨石里面都能找到，是一个研究价值非常高的陨石样品。那另外，比如说2023年的时候，也有天文观测站观测到说有一个流星体，应该要进入会穿越英吉利海峡，最终根据他们划定的轨迹，最后降落在法国的这个西北部的这个靠近英吉利海峡的这个区域。当时就组织了人员去收集陨石。那第一个找到一块，在一个冬小麦田里面找到的陨石的是一个法国的一个学艺术的一个女大学生，她在这个地方找到了这块陨石，这是她找到的样品。当然后来很多人也找到了一些样品，这个也很快也就获得了陨石的一个国际命名。这就是一些陨石能够在它的降落前都已经可以预测到。那么我们如何，比如说我们生活中我们可能在野外看到了一些很特别的石头，对吗？比如说在野外的一些作业啊，甚至去一些其他区域旅游，如果看到的石头可能大家觉得不太寻常，那我们如何去识别它有没有可能是陨石呢？那首先我们讲陨石，第一个就是它的融壳。当然在说这之前啊，我要讲一下，我大约总结了有10个关于识别陨石的一些10个特征。但是呢，大家要记住的，这10个特征的话是我们综合起来判断，不是说每一个陨石都有这10个特征。当然我们可能有5、6个这样的特征放在一起，基本上就能确定它是一块陨石。那第一个的话就是这个熔壳，如果它陨石表面的这个结构没有破坏的话，它的表面就会保留下来一层大约在1到2毫米左右厚的一个玻璃质的一个层。那就好比我们在瓷器表面的一层那个釉质，那是有点类似的，它都是这一种玻璃质的东西。通常呢，这种熔壳，这叫称之为熔壳。这个熔壳的话，通常颜色是比较深的，这是绝大多数时候。因为多数的话，陨石里面都会含有很多的铁元素，那有一些有像铁镍金属这些矿物，还有铁的硫化物这些矿物，当它进入地球大气层的时候，大家知道有氧气，并且在这种高温这种烧蚀的作用下，那么它就会发生一个熔，大约那个温度都能达到2000度左右，那它就熔了，产生这个玻璃。那并且地球大气大家知道有很多氧跟这些铁元素发生结合，就能形成大量的一些磁铁矿颗粒。那磁铁矿颗粒在这些硅酸盐玻璃质里面进行了混合，那小颗粒最终就会导致这个玻璃质显得颜色是比较黑的。那这是绝大多数情况下陨石的熔壳是黑色的。当然了，有个别的一些陨石，它本身里面含有的铁元素的含量非常的低，那这种时候它依然也会形成一些其他颜色的这些玻璃质外皮。比如说这一块月球的高地斜长岩陨石，那因为它主要是斜长岩这种长石，那它里面铁含量极低，所以它熔之后它也不会形成这个黑的皮。那另外还有一个 NW7325 这块陨石表面，你看它形成的这个壳是像琉璃瓦一样的这种黄绿色的这样的，这是当然了，这种情况是非常的少见的。另外你看其他的基本上都是这种颜色很深的。当然这露出来的这是熔壳被这种剥离掉之后暴露出了里面新鲜的样品的这种特征了啊。那我们也看一看像这些熔壳，不同的陨石的话，其实它的熔壳的表面的特点也是会有一些差别的，这取决于它的一些成分呀、结构呀、进入大气层和之后的一些飞行状态啊，都会影响的。你看，像这个表面这些流线型的这些纹理啊，这是在进入大气层之后，那个熔壳熔之后被大气吹动，这个熔体流动冷却留下来的这种痕迹。当然了，这个地方是属于它这些表面破坏之后的这些结果啊。这你看，这是不同的，也能看出来。你看，像这个是一个定向降落的，你看这是它飞行的顶端前端。那在这些空气对它进行一些
往后的一个这种吹动下，会形成这样的一些流纹的一些结构啊。这是关于这个溶壳。当然了，铁陨石的溶壳往往是不容易保留下来的。我们也有幸有意有个别的一些陨石上面，你看这地方也能看到溶流线，也能看到一些少量的一些这种这些溶壳的这些特点。但是呢，多数情况下，铁陨石因为我们一降落下来就发现的铁陨石都很少的，多数铁陨石都是降落了不知多少年之后我们才发掘到的，所以它表面都已经生锈，对它的溶壳破坏的都比较厉害的。那第二个就是一个我们叫皲裂纹，那就类似于咱们你看平时看到那个泥塘里面，或者说是泥塘里面的石头上面，因为它有一些很细的这些稀泥在上面之后干掉之后，它在这种表面张力的作用下，最后它这些泥都裂开了，形成了这种皲裂纹的这形状。那陨石的话，它这个溶壳如果没有破坏的话，其实它进入大气层之后，它很快就在大气层的后来降速之后，它马上就冷却下来。那冷却下来之后，由于它快速的冷却，导致它那个玻璃壳就会发生了一个张裂的这种热胀冷缩，最后把它裂开了。那裂开之后，就会表面形成这种大家称之为皲裂纹这样的东西。如果是在野外被这种风吹日晒雨淋的话，有一些尘土啊之类的细沙填进去之后，那些颜色都往往是这种长硬质的矿物为主的，那个颜色显得就比较浅嘛。那所以这个皲裂纹显得就会更加的明显。很新鲜降落下来的样品，如果没有碰到这些东西的话，那我们肉眼观测它的皲裂纹的话，就不会显得非常明显了。这是只有在这种野外这种情况下，影响了它的这种被其他的灰尘影响一下，就会显得比较明显。那第三个特点就是气硬。那如果大家小的时候或者说是比较顽皮啊，比如说和个面，或者是玩一些这个橡皮泥的时候，在那上面用指头，比如说摁一下橡皮泥或者摁一下面团，在那表面形成的那种像我们的这个指头摁压下去的这些凹坑，这样的话，在陨石表面没有破坏的陨石上面，通常来说，一个陨石比我们拳头大的时候，它的表面就会形成这种类似的这些坑坑洼洼的这些特点。那这个结构我们称之为陨石的气硬。那它也是进入大气层之后，由于陨石里面不同的矿物，它的对空气的烧蚀以及这种摩擦，它本身有一个物理以及化学上面的一个差异性。再就是它结构上面的有一些比较薄弱，有一些可能强度比较大，导致进入大气层之后的这种烧蚀的一个这种差异性的烧蚀，最后在它表面形成了这样的一些结构。这也是我们识别一个表面破坏比较有限的陨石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特点。当然了，铁陨石往往它的这个表面，它这些花纹表现的是更加的这种形状比较这种比较多种多样的吧。很多收藏的人也非常喜欢这种表面的这些很好看的这些花纹。这是关于铁陨石的。当然我们可以看一下其他我们能够平时碰到的，你看铁陨石大小不一，它的上面的这些花纹这种气硬特征也是不太一样的。当然了，如果在地球表面待的时间比较太长，有可能也对它的这些气硬也产生一些最后也可能会消失掉。那第四个就是锈迹。那如果我们去到这个沙漠里面去，或者是戈壁滩去旅游啊玩，怎么一看，哎，有一些颜色比较深的一些石头。当然了，不是说所有陨石颜色都深，是多数陨石的颜色比较深啊。一看跟周围的岩石的颜色看起来啊，你看看起来不太这个不太相似。如果我们发现这颜色不太一样，可能意味着这岩石是从其他地方来的。那如果我们把这个岩石再能够拿起来一看，哎，它结果挨着地面的这个部分，发现它表面有很明显的这是铁锈，那恭喜你，你十有八九是捡到了一块陨石。原因是绝大多数陨石
都是球体陨石，它里面有大量的铁镍金属颗粒。那铁镍金属的话，这里面铁是单质铁，那单质铁的话，在地球表面那就很容易，如果遇到水的话，由于有大气在里面氧的存在，很容易生锈的。那陨石它并不是里面就没有裂隙，它里面有裂隙和孔隙。下雨的话产生一些淋雨，那产生的铁锈就会被淋雨到这个陨石和地面接触的部分。那一般情况就是这样。为啥说是看到铁锈的这种情况会大概率是陨石呢？因为地球上面的铁元素大家都知道，地球上有水有氧，本身地球上面的这岩石里面的铁元素已经变成了二价铁或者三价铁的化合物。那已经二价铁和三价铁了，那在大气和水的作用下，它的这种铁发生氧化的这种现象，那就是已经是非常的这个有限了。当然有些时候特殊的一些岩石也会出现，但这种就是非常的凤毛麟角。那这个是在新疆，我们出野外的时候看到一块岩石，你看它地球岩石啊，你看中间也会出现一些，这应该是一个云母矿物层状的，经常淋雨，被雨淋，导致它里面的二价的铁元素最后发生了氧化，也出现了这种现象。当然，这种在野外的话，这种现象往往是比较少见的啊。那第5个特点就是球粒，因为我已经说了球粒和概率包体嘛。那球粒陨石，它的得名就源于最早大家发现，多数收集到的陨石怎么里面这种切面上或者敲开之后发现有这种耳粒状的这些小颗粒，那最后就把这种陨石最后命名为球粒陨石，就是这么得名的。那球粒陨石往往因为它里面叫球粒陨石嘛，所以里面就容易观察到球粒。当然了，球粒陨石如果在它的天体上面受到的一些热变质，也会导致这些球粒的结构就会变得越来越模糊一些，对吗？但是如果你看到这个岩石里面有这些耳粒状的这球状的颗粒，那再加上前面讲到的一些信息的话，联合到一起，那就容易识别它应该就是一个球粒陨石啊。那这是它一些我们在实验室啊，大家收藏的人或者做研究的人切开球粒陨石里面能看到的一些，比如你看这些圆形的，当然了，一些不太圆形的其实也是球粒，它只是在它的这个在太空中。当时还没有可能进入母体之后，这些球粒之间发生过一些碰撞，对吗？就像我们打弹珠的时候，弹珠破碎一样，但是弹珠的那些其他的碎片也是存在的，最终它袭击到一块形成了这球粒陨石的这些材料。当然了，还有其他像这些陨石里面这是白色的不规则状的，这就称之为概率包体或者叫南绒包体，也可以叫白色包体。那这是球粒陨石里面常见的。当然了，像概率包体相对来说在碳质球粒陨石里面比较多一些，其他的球粒陨石里面相对来说是比较少见的。那像碳质球粒陨石里面有一些，你看这些概率包体啊，可以长得非常的大，这是一个1厘米大小的一个比例尺块啊，你们能看一下，像这个就是已经是非常大了，像这些也是一些这种概率包体啊，像这个你看这些球粒啊，也都看得很清楚，这也是一个概率包体，因为概率包体的形状往往是非常的这个多变的，这可能跟它当时形成的一些这个过程也是有关的。当然了，概率包体真正在陨石学里面啊，这个研究里面最重要的是什么？包括也在我们这个行星科学对太阳系的研究里面很重要。像这类物质是在太阳系内，就是我们太阳认为我们太阳系如果有人问哪天形成，那这个概率包体形成的这个时间，我们在实验室里面可以定出来，它形成的这个年龄的时间大致是45.67点几亿年啊，大家大致记住45.67嘛，这个是比较好记的，4567个百万年嘛，对吗？这个时间大家记住，就是我们太阳系就是那天形成的，这是一个时间的一个我们太阳系形成的一个时间零点，这是一个研究概率包体得出来的这么一个结论啊。那第6个就是磁性，当然不是说所有陨石都有磁性，但是呢，绝大多数陨石如果用磁铁去靠近的话，它都会和这个
磁铁发生这种相互吸引。因为多数陨石里面都有铁镍金属，铁镍金属是这种铁磁性的矿物，所以它会表现出这些特点的。当然了，我还是建议大家如果看到的，尽量不要用磁铁去靠近它，因为有一些科学家就是研究陨石，它的这些在它的母体上面，在太空中，它会如果有磁场的话，它会记录到磁场。那通过在实验室研究这些矿物记录的那个磁场，就能研究它的母体上面或者太空中的一些磁场的一些作用，这对这些部分研究者来说是非常重要的。如果我们拿地球上的这种强磁铁靠近之后，那就会造成磁污染。再拿到实验室进行研究的话，那已经这个样品研究磁性就已经是基本上不太可能了啊。这个是尽量希望不要用磁铁去触碰接近它。那第7个就是金属颗粒，前面已经说了，比如说这些磁性啊，一些是生成铁锈，那主要它的原因就在于它里面有大量的，你看这种一般肉眼看啊，这种比较亮的这些亮点，有些在野外的话，比如在那沙漠里面，经常被那种风沙打磨，在表面也会形成一些这种因为把表面的东西打磨掉了，这些亮点就会显露出来。大家可以观察到野外的一些石头，如果有这些亮点啊，还有其他的特征，对吗？这些都是一些金属，那也只是可能我们碰见了的是陨石了啊。这是其他的一些类似的，这是个铁陨石，这是个石陨石里面的一些金属颗粒，这也是一些金属颗粒，这些是铁陨石切开，跟我们地球上的一些钢板啊那些切开里面差不多。像这些就是有硅酸盐的部分，还有一些这个铁镍金属这些亮点，这就是金属颗粒。那第8个特点就是密度。那我们其实可以通俗的理解这个密度的话，就是同样我们捡起来一个东西，我们说这个东西怎么这么沉？其实它的意思就指的是它的密度比较小嘛，对吗？那密度就是当然密度是有这个严格的这种物理定义的，当然我们生活中这么理解就行了。原因就在于这些绝大多数陨石里面，它就有大量的这些铁镍金属矿物，那它的密度那一般是地球岩石的2倍，还要更高一些嘛。那所以它这个岩石你如果是陨石的话，往往捡起来密度都会比较重。当然了，也有不含铁镍金属的陨石，那它的密度就通常是不会高的，这也是大家需要去注意的啊。当然了，这些密度我们也可以通过测密度把陨石进行一些分类。那不同的陨石因为它的这些不同的矿物的比例，导致它的密度有一些差别。当然，地球的岩石多数基本上就在大致密度是这个样子吧，对吗？就陨石的往往会高一些。当然了，我们通过测陨石的密度，也能把它的类别，这种能够这个有时候也能够区分出来。当然了，我们也尽量希望大家不要用液体啊这些去触碰陨石样品，这样会对它产生一些污染以及破坏。那还有一个致密性，大家要注意一下。我这地方其实举的是一些反例，大家一定要重视一下。其实啊，陨石的话，在它的里面或者说是这种能产生这种气孔啊，这种孔隙的或这种很明显肉眼辨别的孔隙的话，往往是非常凤毛麟角、非常少见的。我这个地方是放了几个这种特殊的案例，像这个右下角的这个陨石切片，这里面它的这个孔隙就是一次高温的一个撞击事件，让它的那个温度可能达到了2-3千度，在这种高温下面，那就跟咱们烧开水一样沸腾了。那这个岩石熔之后沸腾了，它自身的沸腾导致它产生了这种孔隙啊。其他的当然像这个样品，它是天体上面是有一些气体，这些流体，这些气体导致在它形成的过程中形成了这种气孔。当然这个也是这种冲击导致的它自身的一个这种沸腾啊。除此之外，其实在陨石里面很少能见到它的里面有孔隙的，所以说对我们来讲，如果说看到一个岩石上面孔洞非常多的时候，我们其实基本上8、9不离十可以排除它不是陨石啊。这个是需要一个反例，大家把这些记住一下。这个也是一些地外的岩石里面有气孔的，但这种是极少见的。像现在整个这个快速应该超过10万了，那真正要找到这样的样品数量是很少的，这个大家注意一下就行。
那还有一个就是冲击脉。那陨石的话，我们可以理解为陨石如何掉在我们地球上，就好比有一个大的一个小星体撞到我们地球上之后，那把我们地球上的岩石溅射到太空中去，太空是这些岩石最终落到其他星球上一样。反过来，我们地球就是接纳到了这么多的岩石，地外岩石嘛，它就是陨石。那它这个过程中，它就遭遇了非常强烈的撞击，往往那个撞击都是几公里以上每秒的这种撞击速度。那撞击到岩石上面一个天体上面之后，就会导致那个岩石产生很多裂隙。那还有一部分就会产生由于撞击之后，它会产生岩石会产生一些微挫。那这个微挫的话，就产生一个摩擦生热，导致岩石高温熔融。那熔融的话，在里面就会形成这些熔融角砾岩，甚至让整个岩石都会发生这种融化啊，对吗？这种当然撞击的这种熔融的这种摩擦生热，我们冬天可能如果在北方的朋友们大家也知道，比如很冷的时候，我们把手放在一起使劲搓一下，不是感觉就热了嘛，对吗？这其实就是跟这个道理是一样的。这是一个车里亚宾斯克陨石上面的一个切片，上面切下来的，你看它的冲击熔融现象就非常的厉害。那这是代表它来自它的母体上面的这个冲击坑这种挖掘来的这些样品，对吗？陨石绝大多数我们看这些标本上面其实是比较好观测的啊，对吗？这个我主要是在这里面介绍的这10个特点，就是我们在生活中如果能碰到一个石头，我们如何去判断它跟陨石有没有关系，对吗？这里面就没有包含在这些显微镜啊其他的这些手段下面的观测了啊。那我们前面已经讲过了，这个大约去识别一个陨石的10个特征。当然，我也强调过，不是说所有陨石都具备这10个特点啊，但是陨石绝大多数总是具备这其中的几个特点的。那我们看一下这块岩石会不会是陨石？那第一个看一下，它有一个这黑色的这个壳，对吗？当然，有地球很多岩石也表面也会形成一层这个壳，当然这个是熔壳啊。那第二个是大家能看到没？这有球粒，对吗？很明显的这些球状的这些小球，对吗？这种。那第三个，你看大家也能看到，像这种有些亮点，这些亮点其实就是我们说的金属颗粒了，对吧？那还有一个大家能看到这种红色的这些褐红色的这就是锈迹，对吗？这已经有4个特点了。那如果说是这个岩石就放在我们面前，那如果我们拿起来的话，那它肯定是比较重的嘛。当然，它也明显看不到气孔状的这些孔隙，而且密度也比较大。那通过这个的话，我们就能看出来，它就是一块陨石嘛，对吗？是一个球粒陨石。那另外的话，这是在国外一个网站上有人说它这是块陨石，让大家看一看。那根据前面我讲的，虽然那个反例里面有一些陨石里面孔隙很多的，对吗？我已经说过，如果看到这种气孔很多的这种岩石，那就完全可以排除它是是地球上面的，因为我们地球上有水，有很多比如说其他的气体，二氧化碳呀，其他的这些火山喷发呀，地表的一些过程就会产生很多气孔，那这个就会在岩石有时候形成一些火山岩，里面就会跟咱们那个掰开那个面包一样，里面就有很多这些气孔状的构造。但是在陨石的话，这种现象几乎是非常非常非常少见，所以这个就不是陨石啊，大家注意一下。那我们讲了前面，就想知道那到底陨石是哪儿来的？就目前的所有研究或者观测证据表明啊，我们这个陨石啊都是来自我们太阳系的。那太阳系之外的话，那目前来讲没有证据表明有这种岩石掉在了我们地球上，这是一个肯定的。那另外的话，这个到底是在我们太阳系哪些地方来的？主要的来源就是在这个小行星带上。这个小行星带的话，最早就是有科学家不是说，这每个行星离地球的这些位置，最后发现就是有一个定律嘛，最后发现，这个地方怎么感觉好像缺失了一颗天体，这按理说不对。后来就天文学家发现，这个区域发现了非常非常巨大数量的小天体，那就意味着这小天体没有袭击到一块儿。如果它袭击到一块儿，它也是一个天体嘛。那这些小天体
长期在这种火星和这个木星的它的这个轨道周期性的交互的靠近的情况下，就会对它的进行这个引力的吸引，那导致其中有一些小天体它的轨道发生一些变化，那还有一些天体被其他的天体这个撞击产生的一些它的碎片出现，那轨道如果说是脱离了它这轨道，最终要在太阳的吸引力下面往这边掉，那如果越过地球的时候被地球的这个重力场把它捕获了，那并且它的残骸能留下来被我们发现了，那就是陨石嘛。那主要的来源是一个小行星带，那另外的还有这从火星来的陨石，也有从这个月球上面来的一些陨石，当然了，还有可能个别有一些彗星来的。那目前也看我们可能也会有一些样品，甚至可以来自这个柯伊伯带。当然了，这都应该是凤毛麟角的，主要是小行星带和的样品以及火星和这个月球上面的为主。当然了，很多样品应该是它的天体被撞击破碎，那个碎块跑在地球附近，跟地球的轨道有些交汇的一些那种我们叫近地小天体，可能从近地小天体掉到我们地球上来的。那我们如何说证明它是这些地方来的呢？那有人就对这些天体进行了观测，尤其对这些天体它的一个光谱，就是用从地球上面用这个地基的一些这个用地基的望远镜就看过去接收太阳光照射这些天体的表面。那太阳光的这些光，它是一个光谱嘛，对吗？一个系列。那在不同的这些频率对着的位置一看，它的这些反射强度，把这个数据收集起来，做一条曲线，我们把这个就称之为光谱，那就看出来，这些小行星带或者这些天体的光谱有相似的，也有差别很大的。那我们把这些光谱和我们地球实验室里面已经收集到的陨石进行对比，发现有一些就会匹配的很好，那么我们就想它应该是来自跟我们这个它的那个天体的材料，就是我们实验室的这种陨石。当然了，目前来说有一些陨石的天体的一些光谱跟我们实验室里面的样品的光谱还是对不上的，那也就是说是我们收集的陨石里面，其中还有也就是说我们收集的陨石并没有把所有这个天上的这些行星这些小行星对应的这些岩石收集到，这是如果我们收集到了，那我们就能更多的能去了解我们太阳系的这些物质的不同的这些地方的物质的这个组成，对吗？这是很有这些帮助的，对我们了解太阳系。那当然了，还有一个办法就是，我们发射一个采样器，从其他的天体上面把样品采回来，对吗？那人类现在已经采了很多从这个地外采回的样品，比如说我们国家已经从月球2次采回来样品，那其他国家当然也有一些采回来月球样品的。那另外的话，像日本已经从两个不同的小行星分别采回来近地小行星的这种样品，那美国也是采回来了这个从这个贝努小行星采回来的样品，发现这些样品，像日本采回的这个样品和我们的实验室的普通球粒陨石 L 群的这种成分是一样的。那美国和日本另外采的这两个小行星是碳质球粒的陨石的样品。那大家可能很多人有天文爱好者可能知道，我们国家的天文2号于2025年5月25日，也就是去年的5月份嘛，发射成功。那2007年的时候，那我们就能将样品返回来，那我们就可以对这些样品进行做一些研究，那就能也跟我们实验室的这些陨石也可以做一些对比，对吗？也校正我们之前对那个天体的光谱的这些观测，对吗？这都是相互印证，对我们了解太阳系的这个天体是会有帮助的。这个的话，大家可以，我看这个视频能不能，好像播放不了。这其实是一个小视频，这样大家也在这个上面也能看到
这是一个采样器，在小行星上面采样的时候，快靠近它的时候，能看到这个小行星这个表面的一个特点。当然不是所有小行星表面都是这样，但是多数小行星表面应该会是这种情况。你看这表面就像一个戈壁滩，或者说是一个那个悬崖的那地方的岩石，这个塌方破碎的那种样子。其实这就是天体它的母体被其他的天体撞击破碎之后，由于它再一次在太空里面嘛，它自身的这个重力袭击，把它袭击到一块儿，这种天体的这种结构，我们就称之为碎石堆结构。当然，多数小行星应该是以这种结构为主的。这个是贝努小行星，这个美国发射的和探测器在犹他州的这个戈壁滩里面在回收这个样品的一个情况。当然，右上角的这个图是把样品舱带回实验室之后打开，看到采回来的样品的这些特点。其他的是一个在这个野外去这个收这个返回舱的这一个野外的这个场景啊。那还有一个，比如说是像我们说，那月球为啥我们说那是月球陨石，或者说是火星陨石？当然，这些是像现在月球的话，我们采回了很多样品，那随便对比一下，这个是不言而喻的，对吗？那火星的话，我们还没有采回的样品，但是我们国家也发射了探测器，全苏联和美国已经发射过去了很多探测器。那探测器在上面其实也有就地的一些分析，发现了它的这些化学组成啊，这些跟一些火星陨石对比的很好。当然，火星陨石很多也显得年龄比较形成的年纪比较年轻，这也代表着那个天体比较大嘛，它就能保持热量，继续还能演化，以及海盗号在上面测的一些这些气体元素的一个组成，以及我们在实验室就是人类在实验室，科学家在实验室测了一些关于这个火星陨石的一些撞击熔融的玻璃里面的一些圈壁下的那个气体，对吗？那个气体的组成，那跟这个海盗号测的发现对的很好。那也就还有光谱这方面，就认为是这个火星陨石。当然了，这来自火星的话，现在的科学的认识下面，火星陨石这个也是被确认的事情。当然了，未来人类也要采回来火星样品，包括我们国家。那到时候的话，我们可以对这些样品进行研究，就更加的能够确认这些了。那另外一个陨石的这个降落过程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啊？那陨石降落的话，就是流星体大约在离地球表面有110公里的时候，它就开始受到了这种大气的阻力。那如果再到100公里的时候，那它的这个大气的密度就会增加，那这个时候摩擦的话就会更加的这个强烈。那流星的这个现象，因为我们前面说了嘛，这是流星体进来，那流星体开始发生摩擦生热，能量释放变得比较亮的时候，那就是流星开始出现了嘛，就是流星现象。那大约到接近30公里高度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基本上就已经被这个大气层的阻力导致了很多陨石就开始发生的是自由落体，就相当于我们在那高空下面把一个石头释放下来一样，大约再有个5分钟的话就会掉在地面上。当然了，这些高度的话基本上是一个大概的一个值，对吗？根据一个流星体进入之后的大小啊、速度的话，会有一些差异，还有它进入地球大气层的这一个角度，对吗？这都是有影响的。但是呢，大家观测发现，如果流星体进入的速度如果说是只有小于20公里每秒的时候，那它的残骸才可能掉在这个地球上面。如果它速度比这个大的话，它就会消失殆尽了。当然了，如果说是这个天体是个公里级的一个流星体进来，那可能这个公式可能就不太适应了。我们说的这个规律嘛，基本指的就是可能米级的1-2米大小的这样的天体进来之后，最后能留下残骸的这种情况。那这个是在2015年的时候，在俄罗斯的车里亚宾斯克州，在这个傍晚的时候，一次陨石降落，大家能看到这个是一个，你看这是一个流星现象，这流星体在这儿发生了一个这个爆炸，这燃烧的这些放出了很强烈的光，
这其实也算是流星体遗留下来的，这是流星燃烧了之后它的一些烟味，这些灰尘在大气中还保留被拍下来的。当然了，这个我看这个视频能放不？是不是这个可以？可以。我们让工作人员帮助一下，谢谢你。看一下这个咋能播放一下？是这个，前面一个，这个对，这是一个小视频。哦，谢谢。那大家稍微我看一下这个啊，这是在车里亚宾斯克的降落那个陨石时候的一个过程。好，由于时间关系，其实这个视频有点长，我们稍微了解一下，基本上就可以了啊。下来这一个是在我们国家的西双版纳那次大家在景洪市拍到的一个流星这种陨石降落的过程。当然了，这个是在2018年的6月1号。那我们当时也去了现场，也有一些陨石猎人和陨石爱好者也给我们捐了一些研究性的这些样品啊，也是非常的感谢他们。那陨石这是它的一个降落过程，那我们再看一下它降落到地面上会怎么样。那大家可能很多人也听说过，我们这个地球和月球的这么一个地月系统的形成，目前来说，在科学研究的这个领域内，大家都比较认同有一个像火星大的这么一个天体撞击到我们地球上之后，那撞击之后的建设出去的东西又袭击，最后形成了我们地球的卫星月球，那剩余的部分就形成了地球，那就有了今天我们的关于月球啊，我们地球的这么一个系统。那这些系统应该说对我们人类的或者生命的出现，应该说是可能是很有帮助的。当然了，这是目前来讲解释这个系统的很多这种天文观测以及这些天体上面的这些行星科学的观测的能够解释的更好的一个理论啊，这是目前是大家这么认为的。再就是像陨石撞击到地面之后，如果它足够大，而且速度足够快的话，如果它的速度撞击地面的速度大约在12公里每秒之上的话，那它就会形成冲击波，那冲击波就会在表面形成我们叫陨石的撞击坑。那这个撞击坑是冲击波形成的，跟我们一般来说丢个石头或者降落下来砸了一个小的那个小石头的那种一般的那种坑，那个其实是两个概念。如果狭义上的话，可以理解成一回事，但事实上我们所形成的撞击坑就是这种冲击波形成的这种。当然，在我们国家目前已经有科学家找到了4-5个这种撞击坑了。以前长期以来，我们国家也并没有找到这个撞击坑。当然，世界上目前已经确认了有200多个由这种陨石降落下来或者说是小天体撞击下来形成的撞击坑。这是在我们国家辽宁这个岫岩，的一个撞击坑，我们去考察的时候，这背后这个身后这个是大约是一个1.4公里直径的一个撞击坑。那这个是地球上保存最完好的，大约形成在好像是在5万年前，好像是这样子。对，那这个撞击坑里面最早是有一个华人科学家发现了2种这种在那个撞击体撞击下来之后，它是一个铁陨石质的一个撞击体，撞击下来之后，还在里面形成了一些这个高压的就把地球上面我们说的石英，
还形成了科石英和铯石英，那它的密度就一下子变到4.几每克，每立方克每立方厘米了，就会完全那个石英就变成一个密度非常大的一种高压矿物了。这是最早人科学家在地球上观察到的这种自然形成的这种高压矿物啊，这也是一个撞击的坑。当然还有一个撞击形成的，可能是撞击这种形成的爆炸形成的一个通古斯大爆炸形成的这个残骸。这个是埃及的一个大约有个50-60米的一个撞击坑，这里面现在市场上有很多收藏的一些铁陨石，叫卡米尔铁陨石，就是在这个撞击坑里面的产物。当然这个里面也发现了大量的那个铁陨石，当然它撞击之后爆炸溅射到周围的这些地方。当然在国际研究中，里面这个撞击铁陨石里面的它里面的一种矿物叫永流铁的矿物，在国际研究那个硫同位素的时候，用来做那个硫同位素标准。这是车里亚宾斯克那块陨石，冬天嘛降落在那附近的一个那个淡水湖泊里面，当然留下的这个痕迹也便于最后把它打捞上来。当然了，另外听说是一部分科学家认为，这个地球上面的一些生物的灭绝可能跟这个撞击有关，尤其恐龙的这个灭绝可能与在这个墨西哥湾的这一次一个大的比较大的这个一个小天体撞击下来导致的一个灾难性的后果，导致最终的恐龙的灭绝。当然，这有科学家说，可能是当时的火山喷发也厉害。总之，这种撞击的话，可能会给地球的生态造成很大的这个灾难。那当然，这也会有些降落下来，对我们的一些这个财产呀，这些造成一些损失。这是西双版纳那次降落，你看导致这个瓦片破碎啊，还有这在河北的一次降落，这一个是好像2010年的降落，导致这个一家这个屋顶被击穿。当然了，还有一个人也被这种陨石这个击中腹部。当然，幸运的是他只是被这个陨石撞伤了，很快住院治疗，也就这后来这老妇人，你看她也是健康的，对吗？当然最厉害的是2015年的车里亚宾斯克这个陨石的降落过程，这个爆炸导致了有2000人的左右的这个受伤。当然了，这些伤都是一些皮外伤，比如说那个冲击波过来导致那个玻璃窗户都玻璃碎掉，那个被玻璃扎伤呀，就是这些次生的这些伤害。当然了，这个也没有造成人员的这个生命的损失，这也是比较幸运的。但是呢，这次车里亚宾斯克这个事件之后，让大家都意识到，这个小行星的这个降落下来，一旦要是很大降落下来，那对人类来讲，这确实是非常的危险的。当然，我们想看到的就是这种喜闻乐见的，就是这种降落下来之后，我们出去玩啊，或者说是在野外搞什么作业的时候，把这些陨石样品捡回来，对吗？这个样品现在也有很多人是收藏，我们也是研究陨石的，你们也可以捐给一些博物馆，对他们可以进行对这些公众的一个展示，或者说是对一些少年儿童的教育，对吗？这都是很有帮助的。那我们已经看了像其他的前面的这些知识之后，我们要了解一下，那到底这些陨石到底有哪些种类？那陨石的话，第一个种类就这些我们这个划分啊，就是当然陨石的划分种类还是比较多的，就是用不同的这种范畴框架下面的这种划分，就像我们的人群一样，对吗？也可以，我们的人也是可以用不同的这种范畴。可以划分，当然是为了各种这种管理啊，其他的一些目的就进行分类嘛。当然，陨石最朴素的一种分类，就是我们也是日常中大家常叫的，那就是对一个看见一个石头，看见一个东西，说，这个怎么是个铁块啊，或者说是个石头的，或者说这是个木头的，对吗？那这就分类的话是一个很常见的通俗的。那第一类陨石就是石陨石，那这石陨石的话，就和我们地球上很多岩石差不多，主要是以这种硅酸盐的这种矿物为主的这种岩石了。当然对于球类陨石的话，里面还有1%-2%的这种铁镍合金，还有一些硫化物嘛。
其他的很多石用石呢，就主要是这些硅酸盐的，比如说橄榄石呀、灰石呀、长石呀，有一些还有二氧化硅啊，这就是石英嘛，这些成分为主，这叫石用石。那石用石的话，往往里面切开，往往和我们地球上的石头可能比较接近。当然，最常见的还是球粒用石，就是前面讲的会以那些特征为主嘛，这是石用石。那第二种的话就是石铁用石。石铁用石，你看我们这儿看到的比较白亮的这些部分啊，这都是铁镍金属的。还有另外一些其他颜色的，像这里面比较深色的，这些都是一些灰石呀、长石呀，这些一些硅酸盐的矿物，它大约含量是1:1。像这个颜色比较黄的这些，主要是橄榄石，亮的这些是铁镍合金。你看，这叫橄榄熔铁，这个叫中铁用石。当然了，它们统称石铁用石，一半是铁质的金属的，一半是硅酸盐的。那这两个样品，这是富康橄榄熔铁，其实跟这两个比较相似的，切的比较薄。另一侧是光透过来之后，在这一侧我们拍照的话，看起来这其实也是这种矿物橄榄石，只不过这种岩石的嘛，它这个矿物比较透光过来，我们也能看到就是这个样子。这种整个这两类的话，当然是不一样的，但我们通称为，因为它是我们说是这是一个比较通俗的一个分类嘛，所以它叫石铁用石。那另外一种就是我们可以说是铁板一块，对吗？它就是铁用石。切开了看，主要是一个以金属为主，偶尔在它的这个切面上也能看到一些硫化物啊，或者其他的一些这些矿物。当然了，往往铁镍金属的含量都超过90%以上。我们把这种叫铁用石，它的密度是非常的沉，跟我们地球上我们常接触的铁块的这个密度嘛，这种是差不多的。当然了，由于它掉在地球上之后，它的一些这些分化过程嘛，也会导致它的这些有一些表面，它会看起来就会形成的这种像奇石一样，看起来奇形怪状，对吧？这种风格各异，这是一些铁用石的，这个也是在我们国内的沙漠里面收集到的。当然，这些你看都是非常大的一些铁用石。这块是世界上最大的一块，铁用石在纳米比亚发现的，有60吨重，那是世界上单块最重的用石。这是当时这个最早发现的时候的一些情形。这个是有人在上面切割的样品，一个应该是某个博物馆切下来的这种跟咱们的那种不锈钢其实看起来差不多。这个是在我们新疆的大熔铁，当时去野外往回来拉的时候的拍的一个照片。那这个样品的话，以前在新疆地质博物馆的前面放着，我们还去参观过。现在好像那博物馆这个搬了地方，但是也在他们那博物馆的前面放着。如果大家有去了乌鲁木齐的话，如果有时间的话，可以去博物馆看一下，顺便能看到这块用石。当时说是28吨重，现在的话，上次搬家的时候用那个吊机，可能量了一下，大约应该有30吨到31吨这么重。它的排名也是在世界上也往前也有所移动了，现在应该是第2大还是第3大吧，大致我可能这个记得不是很清楚了。当然，这些是这用石是在澳大利亚发现的，当时发现的，它里面你看其实有很多硫化物的那种团块，导致它风化之后脱落了。你看这看起来像坑坑洼洼的，这是一个也比较特别的一个铁用石。那如果说是我们还想对这个用石的分类比较了解的话，你看这一层上就是我们说的石用石、铁用石和石铁用石，是一个比较通俗接地气的叫法。当然了，如果说我们对用石要产生研究的话，为了其他的一些科学研究上面再深入一步，那就会分的比较细了。那这个石用石里面又分这个无球粒用石和球粒用石。那球粒用石有五大这个类型，那在不同的类型下面又会有一些有
有一些这些细的分类。那最常见的就是普通球体陨石，那它里面有3种这个类型。那为啥叫普通球体陨石呢？就是因为陨石我们碰见的80%几的这种陨石就会是普通球体，就是这种类型的陨石。就像我们在大街上随便见到一个的人，我们都说是普通人嘛，对吗？你比方说是，那你如果是说一个国家的总统，对吗？那我们就不容易见到，那他就不是普通人嘛。其实就是只是因为这个他多见，所以把它叫普通球体陨石。还有很常见的一种陨石叫碳质球体陨石，主要是它里面的碳含量这个比较高，所以把它称之为碳质球体陨石。那它目前的话，它大约它下面又分10个组。当然前几年的话还是8个组，最近这几年又发现了2个新的这个组。当然了，这东西它不是一成不变的。如果我们发现碳质球体陨石类型以它为例，又发现了至少5个不同次降落的陨石，发现它的都是一样的，但又跟这些其他的碳质球体陨石不一样的时候，那我们说，又出现了一个碳质球体陨石群，至少要5个这种不同的陨石成员啊，其他的陨石也是类似的。那还有这些无球体陨石的话，无球体陨石就指的是石陨石里面的这个没有球体的这种，它们都经历了岩浆的这个演化，就跟我们地球上面的什么花岗岩呀、玄武岩呀这些发生了这个岩浆过程之后冷却结晶的，比如像火星上的几种岩石类型的陨石啊，还有这种Albarite 就是烷灰石无球体陨石，还有杆灰无球体陨石，还有这个 HED 陨石，就是因为它的英文名字前面的字母放到一起，把它叫 HED。那也有一些这种不同的岩石类型，那这个或者有人也把它称之为灶神阴性陨石，有很多人认为它可能来自灶神星，就是在小行星带存在的第2大的天体，它的直径大约是500多公里的这么个直径大小。那还有这些太灰无球体陨石啊，其他的还有月球陨石。当然了，这是里面还有一些陨石，目前来讲，它还可能没有形成一个群，我们把它称之为未分群的一些陨石。当然了，像这种这些铁陨石里面，当然铁陨石里面有13个已经划分群的，还有很多任何群里面划分不进去的。当然，铁陨石里面除了这个2E 和EIB 这2类，其他的都是跟这种无球体陨石一样，它是一个岩浆过程形成的。其中有另外2种，这个 EIB 和2E 属于这种可能属于这种球体陨石类的这种被这种撞击熔融之后分析出来的这种铁陨石了，对吗？其他的都是和岩浆过程中，岩浆的话，这些是硅酸盐，它密度比较轻，在熔融了之后，它就会在这个天体上面就飘上去了。那它的铁镍金属就会沉到下面，最终它的母体破裂了，掉在我们地球上的就是这类岩浆型的铁陨石。那么还有这种石陨石，石铁，还有这种石铁陨石里面有橄榄陨铁和中铁陨石。当然了，它们的成因也有不同的这些过程啊。那我们已经了解了这么多了，我们就想知道，到底我们要陨石，它到底用来能干什么？那这是我列了一些这个陨石的一些用途。那首先第一个就是对我们人类来讲，总是那么的求知欲很强，对不对？我们一直就想知道，那到底我们的这个地球到底多大年龄呢？这就好比我们碰见一个人啊，也会不自觉的去想他到底是他的年龄是什么样子的，去估计，甚至会直接甚至问人家，对吗？那地球的话，比如说我们国家古代三国的时候，有一个叫徐峥的人，就写了一个著作，里面就对地球的这个年纪说是大约是18000岁，也就是我们理解就是1万年的这么个样子。当然，在西方国家有个詹姆斯伍雪，他是爱尔兰的一个主教，那他就
他就写了，认为他通过在看这个圣经，他认为啊，说是应该这个地球是在公元前4004年的10月23日由这个上帝这个创造的嘛。当然了，这都是一些过去的一些这种说法，对吗？它并不具备这个现代的这种科学或者逻辑的这些严谨的这些思维。甚至呢，其像哥白尼、开普勒、法拉第、伽利略、牛顿、麦克斯韦尔这么伟大的科学家，他们都倾向于认为地球应该是比较年轻的，对吗？这个也像对我们年轻人来讲，也就意味着，其实对任何权威科学家，对吗？当然我们要尊重，这是肯定的。但是呢，他们如果对他不了解的领域，或者说没有真正的严密逻辑的东西，只是这么个看一些问题，他不一定是真正掌握的科学真理，对吗？这是就从地球的年龄来看。那对于地球的年龄的科学的认识的开始啊，比较这种有逻辑的这些，哈雷大家都听过哈雷彗星啊，就是他预测这个哈雷彗星第二次什么时候周期性出现是什么时候？后来这个彗星真的如约而至了，大家把这个彗星为了纪念它，就命名的哈雷彗星嘛。就这个人啊，他说是那海水的话一直应该在变咸，那我们通过测量海水的盐度，那可以去获得地球的年龄。其实这虽然这个结果差得很远，但是呢，他已经用了这种科学的这种思维和这种逻辑去思考问题。每个可能我们绝大多数人都吃过火锅，对吗？刚上来的时候我们吃那火锅的那个汤料，整个都是感觉都是很味道正常的。吃到最后是不是会发现，哎，那个火锅里面那个锅里面感觉特别的咸，对不对？那它的咸的原因是什么？就是我们在煮菜整个里面一直添加汤的时候，那蒸发的时候主要把水分蒸发了，那盐分它会越来越浓，对吗？这会导致火锅里面剩下的这个部分就会变得很咸。那海水的话，它一直降雨啊，整个这些河流冲刷我们的山川，对这些岩石啊这些矿物进行凝聚，对吗？把里面的矿物质最终带到河里面，带到大海里面，大海又一次这种蒸发，把这些大气又到我们的陆地上来，那反复这样凝聚，就认为这个海洋是一直越来越这种变得这个浓度上升的嘛。这个逻辑上这是合理的，但事实上有人一个这个很厉害的这个科学家约翰乔利也测了一下，最终给出的年龄大约就是地球是1亿年。当然了，这个年龄也是差的比较远的。那后来的话，这个汤普森就是我们学物理的时候，他这个为了纪念他那个物理那个热力学的那个温度的那个温度大概就是他的这个汤普森的他的这个姓的第一个字母，凯尔文爵士，对，他是凯尔文男爵，就是他的这个开头，这么纪念他的啊。这是我们学物理的时候知道，他就是这么想的。那地球既然早期是一个岩浆的一个这种岩浆洋的小球，那它有一个这个热慢慢的一个释放热的这个冷却过程。那如果冷却的这个速率恒定的话，那我们或者说是它这个衰变是有这个冷却是有规律的话，那我们通过今天地球的温度和过去那假设一个2000度或者是什么这样的一个温度去计算啊，最终就给出了个地球的年龄大约是2000万年到4亿年不等。当然了，这个思维也是比较科学的，但是呢这个地球的冷却其实也有很多原因，对吗？比如说火山的喷发呀、板块运动呀，还有这里面还有这个一些放射性生热啊，这些过程啊，诸如此类的过程都会产生影响，所以这个年龄还是离真实的年龄是比较远的。那直到后来的美国有一个我认为是一个非常伟大的科学家叫帕特森。帕特森早期是参加美国曼哈顿计划的，他就是制造原子弹嘛。等这二战结束了之后，他就回到了实验室去做研究。他到了实验室之后，那时候就世界上已经有了这质谱仪，就是能测量一些元素的同位素。那铅的话，比如说铅的话，铅有这个 U 铅有那个 U 啊 ，U 的话就能这个衰变，有个 U238，有个
U235，它衰变之后分别能衰变成铅206和铅207。那大家这样就知道它这个衰变常数是稳定的。那通过这种我们知道它有多少衰变成铅了，那就能通过这个公式就能算出来这个地质体的年龄。从那之后大家就开始尝试说，我们通过这个去测定矿石的年龄。那后来就帕特森就开始做这个研究，他就测了前面我说过地球上保存最完好的这个坑里面出来的这个铁陨石里面这个永流铁。由于永流铁它的这个里面的这个铅含量和铅的这个同位素的比值非常的低，之前测了一些陨石的，你看它在这个位置，还有在这个位置，那这样的话只有2个点，那拉出来一条线的话，那本身从线性回归的角度讲，那这个线的话给不出来，这给出来的年龄没意义。那后来发现这个永流铁的话，又拉了一个比较远端的这么一个线，最后就通过数学的办法把这个线这里面就牵扯到的这一个衰变的这个时间，这个 U 衰变成铅的这个时间，最后算出来，发现这个地球的这个年龄是45.5亿年。那结果到今天，大家尽管让这个误差缩小了，其实也就是测到的地球的年龄的误差，也就是精度提高了2000万年。那对45亿年来说，2000万年的这个时间精度的变化，其实也是微乎其微了。那后来的话，这个线在我们地质上面，大家就后来知道了，这就叫等时线。我们现在在研究很多地质体岩石的年龄的时候用的这个办法。当然了，帕特森还有一个聪明的话，他就在这地方发现了这个大洋的一个远洋沉积物。那远洋沉积物的话，因为我们地球的平均的化学这个同位素或者化学的组成，我们也没办法知道它的这个铅同位素的组成在哪里。那最后就是巧妙的用这个整个这个地球的山川河流的所有这些岩石粉末，最终沉降在海洋里面的这种沉积物，就替代了把这个地球作为一个样品点看的这个数据。当然略有出入，但是也基本上落在了这条线上，所以大家就相信这是地球也是这么个年龄。当然了，我觉得帕特森最伟大的也不在于这里，因为帕特森在研究这个铅同位素的时候，发现在哪儿测的话都发现这个实验室里面总会有一些他们把样品主动处理多好，最终发现测这个铅同位素会出现，总是感觉莫名其妙的其他地方有铅的出现。最后他就发现，这个人类活动把很多铅带到了我们的这个生活圈里面，实验室啊到处就是无处不在。那后来的话，大家都知道，就建立了这种超净实验室，就解决这个问题，就能更好的测试这个铅的这个同位素。但是呢，他后期的就发现和一个搞医学的发现，这种人类这个工业革命以来的大量的燃煤啊、汽油啊，甚至在汽油里面添加的防爆剂都是含铅的，还有做焊接那些过去不是那罐头都用的是铁皮罐装。焊接的那些物质里面都有很多铅，这导致食物里面会进入了食物链这个铅，导致对人的这种健康造成的危害，尤其对婴幼儿、胎儿这个应该是铅的这个可能毒性，这个应该是神经毒性是比较显著的。他就开始反对这些石油公司添加这些防铅的这些物质，就认为是这些近代工业导致的。当时的话，他面临的压力很大。那有些石油公司这些说，我给你研究经费，你就可以停止向社会讲这些东西。那帕特森不为所动，也没要他们的经费，就一直坚持铅对人的这个危害。那直到后来大家发现，果然确实如此。最后你看，我们现在整个全世界都是停止了这个对铅的这种往这些汽油里面添加，还有其他的这些含铅的这些物质，对吗？这都是对人类的这个造福。所以这帕特森是真正能够这种坚持真理的这个伟大科学家，不为利益所动。这也是我觉得是我们每个人我认为是学习的榜样。那还有就是，那除了我们解决了地球的年龄，还能解决什么？
那我们一直就想知道这个太阳到底是我们的这个太阳系，这个太阳是什么成分？那后来发现有一类这个碳质球体陨石，发现它的成分除了这些少数的这些挥发性的这些元素啊，还有这个锂的话也比较特殊，因为是在可能是太阳的这个现在的这个燃烧的过程中会产生的一些过程，导致它被这个消耗掉了。其他的元素和这个碳质球体陨石的这个成分它的这个丰度比都是正好是1:1，大家才发现啊，原来这个陨石可以代表我们整个这个太阳系的一个平均的成分，就不含这些挥发分嘛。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作为一个我们的陨石啊，太阳系的一些岩石天体演化的一个标准。那如果说你富集了某种元素，那你就比它的这个成分含量比值要高。如果你亏损了，就会低。这在我们地质学里面其实有很多这个研究的。当然了，归根结底，任何标准如果这么用都可以，只不过它代表的是我们太阳系的。那这样的话，它就应该处于中间嘛，对吗？你这个负极和这种亏损，那你只能有高的有低的，那它就容易处在中间。这样对我们一些研究数据的处理都会有很多帮助。当然了，研究它的主要的帮助在于，我们还能了解到底我们太阳系一开始那成分是什么样子，后期的一些天体是如何把一些成分丢失掉的，或者说哪一些成分又会富集起来的，这对我们认识太阳系的演化就会很有帮助了。那另外，我们这10多年的科学家研究发现，哎，怎么所有的陨石样品，包括我们地球的样品，最后把这些样品投入，你看地球的和月球的都在这儿啊。最终我们发现这些同位素总会在两个区域内，这中间总之是缺少一些东西。那最终也就是这10多年天体化学或者行星科学里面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这个理论，就是说这个木星的形成，木星的形成之后，导致原始太阳早期形成的行星盘里的物质在径向的这种传输的时候不太通畅了。那在木星的外侧，靠太阳系外侧的这个木星的这外侧部分啊，产生的应该是碳质球体陨石类的物质。那它的同位素组成都是这个蓝色的这些区域啊。那靠内侧的就是这些红色的区域。根据这个，大家就把所有的这个太阳系的物质分为碳质球体陨石类和非碳质球体陨石类的这个物质储库，对吗？这也是把这种陨石或者太阳系物质又是另一个这种维度或者是范畴上面的分类了。这个大家了解一下就行了。当然，也有一些研究认为这个东西，这个木星出现有效隔离的这个时间基本上就在2到5个百万年，就是太阳系形成，或者是我前面讲过的概率包体在太阳系早期结晶形成的时候的那个时间，大约就是2到5个百万年的时候，就木星这儿形成，隔断了这些物质的传输啊，就是这么一个过程。那么对于我们研究陨石或者说是研究的陨石来讲啊，其实就好比我们地球上研究各种岩石和化石，这些都是一样的。那我们研究这些的目的是什么，对吗？除了一些我们的一些生活中的对矿物啊、这石油这些东西的使用之外，对吗？我们还要去了解我们的地球的前世今生到底它怎么形成的，到今天是怎么演化到今天的。那我们还可以预测未来是会怎么演化，我们如何去保护地球，对吗？对我们太阳系在很大程度上也是如此。那我们就了解这些天体到底是什么时候如何形成的，哎，它们将如何演化，到底我们的地球也会不会像火星一样变得会不会如此的这个干燥，不适合这个人类生活，或者说是我们到底说是有没有办法将这个火星改造好，或者说是能够以后备我们这个不时之需，对吗？这都是我们研究陨石能给我们带来的一些这种这些启示。这是在这些研究上面。当然了，我们对这些陨石样品进行他们的这些年龄的测定，那对吗？有了年龄，我们就才能真正意义上能了解太阳系各个天体啊这些物质它的一个随着这个时间它是如何这个演化的，对吗？那另外的话，我们也在一些球体陨石里面，甚至能够发现一些在太阳形成之前的一些这些物质，也就是
我们称之为这个太阳还没形成的那种分子星云的时候的一些残余的一些固体颗粒，它的一些同位素的组成和我们现在太阳系的已经被太阳系的那个过程平均的东西被它那些都破坏了，但这些颗粒里面保存下来，那我们也就好去用这些颗粒了解那一些恒星里面如何是产生了我们现在就化学上所说的这些元素啊，这些核素，它到底是怎么这些形成的？当然了，在一些物理啊、高能粒子啊那些实验过程中也能去做，我们也可以从陨石里面也可以找到相应的这些证据，理解我们这个太阳系的物质的形成。那此外呢，关于我们地球上生命到底是怎么来的，对吗？当然，就我们主要倾向于在我们地球上面这个生命出现了，但有没有可能像火星啊其他星球上有过这种生命，或者说是从其他的地外传输到的这些有机物啊，或者这些生命物质，通过这种陨石的这种传递，最后传递到我们地球上来，这也是需要这个研究陨石这个行星科学的人去和我们其他的一些研究生命科学的人一块儿去讨论的，对吗？这也是一些前沿的，大家也很比较关心的一些课题。那另外前面已经讲过，像2015年车里亚宾斯克的这个陨石降落事件，导致2000多人受伤，虽然没造成生命的一个损失，但是这也造成了受伤，也惊醒了我们。如果说是那个天体如果更大呢？那如果说一个天体的直径超过1.5公里以上的时候，那降落到我们地球上的话，我们人类文明将不复存在。那我们也不能坐以待毙，是吗？那已经开始大家就意识到这是个问题。那我们就想，如果是我们观测存在这样的天体，如果来的话，我们咋办？那我们就得主动的对这个行星进行这个防御。那我们不能听天由命嘛，对吗？就我们中国人提出的，我们要构建这个人类命运共同体。那我们如何要去防御它呢？那首先知己知彼，才能百战不殆。那我们就要了解到底这个小天体它会是一些像这些天体它是什么样的这个物质组成，对吗？我已经前面说过，有一些可能是像这个你看旋转中的这种应该是这个好像是个龙宫吧。这个小天体它是一个碎石堆的，那碎石堆的通常我觉得可能相对来说可能危险小一些，它进入大气层如果不是非常非常大，可能它会自行解体嘛，或者我们用其他的办法把它这个破碎的话，那我们用的这种方案就不一样。那像这一块大金属的，你说一个几公里的金属块来，那它尽管可能有一些上面有裂隙，那我们要破坏起来，那像这种东西，甚至这种完全是一块这种不锈钢金属一样的这样的强度的话，那我们破坏起来就会非常非常的困难。那我们如何去应对它，对吗？这是我们只有像知道了它大致什么样材料组成的，以及知道它们的一些这些结构之后，那我们才能对它采取不同的这个应对的方式嘛，对吗？那就好比别人跟你玩丢过来的一个球，对不对？那你随便就可以去用脚也可以伸出去接一下，用手可以伸过去，甚至可以用脑袋去接，对吗？那如果是别人扔过来了一个很重的一个很沉的东西，那你肯定是用其他的一个方式去应对。这个道理应该是这样子的，所以我们必须知道它是什么样的材质，这个是非常重要的，至少是对我们的这个方案或者说是节约成本啊这些方方面面都有帮助。那基于此的话，像美国2021年已经向一个双系统的一个近地小行星，是两个小行星，它是一个绕着另一个半飞，它撞击了一个小的之后，看对这个小的会产生一个轨道的如何的一个变化。这个项目是一个非常成功的一个项目，发现对它的轨道的这个周期的变化也产生了好像是10分钟左右的一个周期的一个变化。其实这已经影响是非常这个明显了。那我们国家也将在这个2027年发射一个这个撞击器，也会撞击一个近地小行星。我们也要探测到底这个撞击之后，我们要去评估它这个撞击效果怎么样。这就意味着说，未来有一个天体如果有可能撞击我们的地球的话，我们要提前通过这些措施看如何改变它的轨道，不要给我们人类造成这个巨大的这种挑战。
那另外的话，这些用时也可以在这些实验室里面，当然这个科学研究已经讲了，还有在这些博物馆里面，现在有这种公立的这种博物馆，也有很多私人的一些博物馆，这就可供很多人的需求去教育这个我们的大众，尤其青少年这些小朋友们，也能给我们科学家提供研究的样品。当然了，也能提供全世界内这些样品的交流，可供更多的这个使用的这个渠道，对吧？这都是很利于我们发展的。当然了，你看在人类的古人类也已经开始，包括历史上的这些人类也都在利用这些陨石的这些利用陨石材料。那在这个公元3300年之前的这个格尔金的这个文化的这个墓穴里面，发现了这么一个相当于一个项链的吊坠，研究发现这是个铁陨石做的。那这个图塔卡蒙的话，这个也是你看公元前1300多年，那相当于现在3000多年前的，他的墓葬里面，他的这个匕首发现也是一个这个刃儿这部分，这是黄金的嘛？这个刃部分也是这个铁陨石的。还有因纽特人他们的这一个象牙的一个长矛打猎用的长矛前面，发现这个铁陨石是这个约克角铁陨石的材料。当然，其他还有一些对于这些一些陨石材料的使用的。当然，你看这也是墨西哥政府用这个铁陨石刻了这么一个美国总统卡特的这名字。卡特访问墨西哥的时候，墨西哥政府赠送的，后来这个也会被他的遗孀赠送到一个博物馆里面去了，对吗？这也可以作为一个赠品。当然，我们现代人也很关心这个商业。那看到它这个陨石的这种稀缺性的话，它会对陨石进行了很多这些加工出来各种这种文创产品。那有一些人可能对这些东西很感兴趣，那满足人们的这些兴趣需求的时候，同时也能这个加大社会的就业啊，对吗？提高国家的税收，这也是对我们人类来说是一个非常有帮助、正向的东西。大家也看一看，这些都是一些大家做的一些精美的一些饰品啊。当然了，还有一些陨石的这些各种大家有收藏的这些陨石样品的，我们有时候也会找这些陨石藏家，他们也可能给我们会捐献一些样品，有一些我们购买一些样品，这也加快了陨石的流通。包括我们国家这些年在陨石学的研究进展会非常的显著，原因就在于全世界范围内样品的这种这种国家的这政策也是比较好，对吗？这种让这些样品整个流通起来，这样就是大家能够接触到更多的样品。这些是其他的一些陨石商人们的一些陨石切片的一些样品的展示啊。这是一个在这个新疆发现的一个富康的一个中铁陨石的。那好，今天我的跟大家分享的就到这儿。下来好像这边的老师说是还有可以回答几个线上的朋友问的问题。十分感谢李老师刚才给我们分享的这么多关于陨石的知识。那么刚才呢，我从那个网上看到有一些网友提的问题，那现在请李老师帮我们解答其中一些。第一个问题是，陨石从进入大气层到落地的时间大约需要多久？可能5-6分钟吧。我其实片子里面讲过，前面部分大约在1100公里的高度的时候，那时候就跟大气有些接触了。再降个10公里之后，那时候就会这个摩擦，这种生热就开始增加。到30公里的时候高度的时候，基本上多数陨石就会发光的那个现象就会消失。那时候已经被大气导致把它的速度降得很低，相当于那时候已经开始自由落体，大约有个5-6分钟左右就降落到地面上了。整个过程可能就时间很短，因为刚进来的时候速度很快，大约都是几公里每秒这样的速度。后面因为被大气把它衰减，就像我们往水里面丢一个石子一样，它肯定我们速度丢得很快，它下降，它肯定会水把它阻止，道理是一样的。
那第二个问题是，有人问，就请问您，目前发现陨石较多的区域集中在哪儿呢？这个问题还比较好。其实陨石的话，在全世界的分布的话，在赤道降落的概率略比这个高纬度地区略高一点，但这种对我们来讲可能其实意义不大。基本上是这个研究天文的人做的一些模型预测，基本上是这样子的。对我们来讲，基本就说是地球上每个角落降落陨石的概率都差不多，只不过目前找陨石一般有2个区域去找，一个是在南极。南极的话，它是特殊性在于它很冷，它很冷的话，空气里面其实也很干燥的，看着它经常降雪。那陨石在那地方，尤其是温度很低，又干燥，好比我们把一些食品放在冰箱里面或者冰柜里面，使它保存的很久。那降落在那地方的陨石就保存的比较久。目前的一些测年发现，200万年之前降落下的都甚至能保留下来，这是其一个保存时间。第二个就是在南极的话有冰川，降落在那冰川上之后，那冰川就会往下移动，移动的过程中带到一些地方。如果带到大海里面呢，我们找不到；如果那前面有一些山遮挡的话，那冰川在那个山脚下就会消融，在那个消融的那地方叫冰期带里面，就和它携带着的一些冰期物在一起，那地方就会发现，这就叫陨石的腹集，就会把它堆积到一块儿，就在那些区域就会找，因为我们前面讲过的那些识别的知识，就能把它从地球岩石里面识别出来。当然有一些陨石确实尤其稀少的特别的一些陨石，它的研究价值也更高，也就不容易从地球岩石里面识别出来，这就需要很有经验的人去识别它。这是在南极。那另外一个就是在沙漠的话，尤其撒哈拉沙漠，它一年降雨量很低，而且那个地方它本身的风化剥蚀，这个风沙吹的剥蚀的比较缓慢。那陨石降落在那个区域，首先是非常干燥，那就相当于我们把衣服什么挂在很干燥的衣柜里面，或者把其他一些干燥的东西，怕一些东西放在那些干燥的地方保存一样，一个干燥容易保存下来。那另外一个就是剥蚀缓慢，那就把它容易保留下来，最终达到我们看起来的腹集，但事实上它是因为这种主要是一个保存条件决定的。这是基本上地球上主要在这2个地方去找陨石。当然另外的话，有人说比如说在哪一个地方发现了有铁陨石，那时候就基本都埋在土里面，大家可以拿金属探测器去在那地方探测。那最好的一种情况就是我们知道看着哪个地方看到火流星这种流星现象，大家预测降落在哪个地方去，并且可能掉在哪个地方，有人已经掉在那村子里面，那一撞到进了院子里面或者屋顶，马上就知道了，大家在那附近去捡陨石，那就相对来说就容易找陨石，基本上就是这种去收集的情况。那下面一个问题是，如果这个被陨石撞击之后的这种岩石类的矿物，就是被陨石撞击的，那它跟陨石会很像吗？那不会像。其实这个问题稍微有那么一点复杂。我们一般比如说降落下的陨石，就在地上砸个坑，就跟我们其实在高处把石头丢下去，丢在一个马路上的情况基本上是没有啥差别的。所以你看为啥有很大块的陨石，因为它基本上就是高空已经自由落体下去了，多数都不会摔到一般的院子里面，如果不是那种石头的或者水泥的那地陨石都不会碎掉，对吗？当然如果那陨石里面已经有很多裂隙的，那就容易碎，但很多情况下都不会碎。那这种情况下掉下去那坑里面，你最多捡点陨石的碎渣，或者在陨石的撞击地面的那地方沾上一些它降落地的一些那些土那些东西。那如果是这个天体如果是变大，就是说的撞击坑的那地方了，对吗？那你说是几百米到几公里以上的那种撞击坑，撞击下去的话，肉眼上其实观测不到，可能有一些地方它由于撞击的那些粉尘就会在周围可能会检出它的一些元素上会有一些差别，这是含量差别。陨石里面有的元素地球上都是有的，这是一种情况，对吗？那有一些可能是它的撞击很多撞击下去，
对那个靶区的那个坑进行压缩，压缩之后它就会回弹嘛，对吗？那物质在那高速压缩之后跟弹簧一样，可以这么理解，直接把它弹射溅射出去，散到外面都是，其他的周围就会有一些岩石。当然了，你说个别的一些少数情况下会不会有一些撞击的东西和原来的那岩石连接到一块儿？这也可能是有的，但这种就会是这个极少见的一些现象了啊。下面的问题是，有人问哪种陨石最具有观赏性？当然了，这个可能不同的人有不同的一些爱好。通常的话，你看我现在屏幕上的放着的这块陨石，像这类陨石叫橄榄陨铁，对吗？大家就认为因为它的切片，如果在前面我翻到前面，你看像这个鼠标指向的这儿，我要用这个圈一下，大家看这个也是橄榄陨铁。这种的话，可能对大众来说都比较。因为它看起来比较漂亮，又有透明部分，又有不透明部分，看起来就会比较漂亮。那再就是这铁陨石的话，有一些就会有这些花纹，你看酸洗出来之后就会显出了这种花纹，那这样大家也觉得这些会漂亮。这是一些直接就是这个这些一些进行了加工的。如果说是没有加工的一个降落的陨石啊。那如果是比较好看的话，你看像这种从气势上看的话，像这个是不是看起来大家觉得像个老鹰一样？这是不是有一些从观赏石的角度讲，那大家会觉得会很漂亮呢？那还有像这种表面的这些花纹，是不是看起来这叫我们叫气印？那这个就像我们说在面团上用手指头摁压的东西啊，大家也会看起来觉得很好。像这个的话，你看这种形状啊。看起来都是有奇石的这种形状的，那是不是大家有很多人也会觉得它很有意思？像这些的话，你看就会这个表面的这些花纹也很好，对吗？像这些橄榄陨铁的话，都是看起来有一些人就觉得这些都会很好看。那像这个陨石是个石陨石，在里面你看切开不同的矿物，像这个矿物，你看这是灰石生长的这么一长条。看起来长得跟个竹子一样，那也其实看起来就是比较有观赏性嘛。那此外，前面我放过一些这个定向降落的一些样品，它很完整。我翻一下，马上也给它翻到。像这种，你看是定向降落的，那这是定向降落的，你看上面还有这种熔流线，哎，这种跟那小朋友把那个长头发往下梳的一样那种，看起来这个也很比较具有观赏性。再就是这种降落下来，你看表面的皮儿保护的非常完整的，那大家就会觉得这种也会很有这种观赏性嘛。对吗？这就反正因人而异吧。当然了，你还有你看像这种，这个很完整，这个皮儿，这个玻璃光泽散发着，大家就会觉得这种比较好看。当然了，真正如果对陨石了解的话，陨石品种很稀缺，研究价值很高的，无论它是个什么样子，我相信很多人知道了都觉得它很好看。这是我的理解啊，因为审美的这个东西，每个人还是有一些差别的。那下面还有最后一个问题，就是有网友问啊，这市面上也有一些假的陨石，那您刚才讲了一些陨石的那个鉴别特征，但是对于这些外行人来说，可能见得少的人还是云里雾里的，就是想问问您，一般会拿什么样的材质来仿陨石，或者说是有没有跟陨石长得很像的东西，就是比较常见的这种假陨石是什么样的呢？这个问题啊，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问题，也是一个最难回答的问题。其实，我虽然在这地方讲了这么10条啊，其实这是我们作为一个专业人士或者长期接触陨石的人这么总结出来的。我举个例子，就像我尽管我本人都有一些这个地质学的背景，很多一些专业的玩玉的呀，玩这些的人给我们就讲一些如何去识别玉的很多条。我相信他的每条跟我今天讲的是一样的，都是很合理，也是有道理的。他这么讲了，但是
对我来说，我去看一些玉，我可能依然把假的东西可能会认为那可能是我感觉可能是一个 AI 货，对吗？对于泳池爱好者来讲，就容易存在这个问题。如果说真正有人愿意掏钱去购买这个样品自己，那就要小心，在一些口碑比较好的，大家都认为那个店开的都比较良好，有这就良好记录的人，并且去购买，或者你去观察，慢慢去学，直到你自己把这些知识学的差不多了，你见的多了之后，一个石头放在你跟前，可能你没细看，你都能大致能看出来那个东西是个泳石或者不是。但那种感觉啊，要很好的总结出来，让大家作为一个鉴定泳石的那种规则或者是方法去用，我觉得依然风险非常高。就有很多人可能他认为他认识泳石了，可能会被一些出售假泳石的人让他掏很多钱购买了。但这种的话，可能在目前的这种情况下，有时候掏了这个钱买到了假的东西，有时候可能追回的这个钱的话，也是很困难的事情。所以，如果大家有这种收藏的话，还是找一些很专业的一些藏家，对吗？这种口碑很好的，这样的话就会挽回这种损失。其实有一些好的一些用石的话，可能带这些皮的话，可能还好识别。有很多样品并不是很好识别，也有一些橄榄油，它就我刚才说的那种，也有现在有很多这个造假的。那因为那种的话，大家不熟的话，可能容易相对来说难识别出来的，这是一个。还有那个铁泳石的话，本身就是铁，完全一个铁疙瘩嘛，可以这么理解。那有时候有一些造假啊，或者大家也掂着这个金属的很沉，那如果是不太了解，看着跟我们平时的铁块，因为往往是人工加工的，表面可能看着比较规则或者什么，大家说哎，那就知道是铁块，那可能被别人触及一下或者怎么，容易这个识别出现一些这个问题。还有一些把一些这个像类似于炉渣、地球硅酸盐和这个金属铁烧到一块快速冷却的东西，看起来很像那个中铁陨石的东西。那这些是相对来讲是相对来说容易受骗的。但是归根结底要自己如果真有收藏爱好掏钱的时候，那就要非常非常的这种小心，千万不要给这些售假货的人去掏学费，这个是我觉得是很不值得的。十分感谢李老师今天的分享，那也非常感谢我们的网友朋友，对我们帝博讲堂一直以来的支持。那今天的讲座到此结束，谢谢大家。好，也谢谢各位网友的观看啊。